你锤这个是有什么用的？这个我要说实话呀。这个是树根吗？这个违法的，这个我实力做的，那手艺这么好，过几年这10块钱5个，10块钱100个，哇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香樟木做的东西，放在家里面蚊子全都不会咬。哇，好香啊！还可以做红包袋啊。你为什么要把这个扇子锤这么歪？因为这个是拿来，哎，这样打，完全打开。这条桶是给你自己做的吗？是吗？这个是给老人家准备的。哇，这两这双拖鞋可以穿到老了是吗？可以穿到你死。有没有36码？那你看这个，哎，这个也可以。就是编的，这个跟没穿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太轻了。为什么要做2个头盔啊？标准的饮料，一边出绿茶，一边出红茶。这个要舍得盖子干嘛了呀？盖子盖过。这真的是竹子编的吗？是吧？哇，后面那个凳子要不要多少钱？10块钱5个呀。